正常啊。他太甜了，你这也是这个。大姐真的很夸张哎。我真的好正常啊。麦麦是绷带喜欢的姐姐，单恋版的叶蝶啊，还有单恋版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今天 cos 的是美少女战士，但是不是火星，因为火星头发是黑的。但是我没有灯，我开了，让举灯灯，举灯吧。对，我不知道，我这个不是 cos 啊，这个不是 cos。谢谢 flying cool， 没有，就是因为没有戴假发。后面是什么？后面好吓人的两坨东西啊！娜姐突然来我房间，然后把我吓到了。我怎么他给我更新了一个 KTV 模式啊？我本来不想更新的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谢谢张哈哈。今天的公务演结感觉我这半身都挡到你这儿。没有，我们待会儿还要用一口。拜拜，谢谢大家的荧光棒。扣一，谢谢。主持一下，我是拿下快点快点快。对，还有猜拳大会。谢谢来自什么会？用那条从谁先开始吗？那不如先自我介绍一下吧。那你先开玩笑，骗哪里呢？谢谢路不知遥。啊，对。你那边是不是文青吗？我不知道，我跳祈祷。等一下我要说个佛嘞，什么佛？说个祈祷的佛，祈祷的佛。那我们先来自我介绍吧。等一下我跳晕船可以帮他个佛吗？啊？就是我跳晕船时候可以帮他个佛吗？先从谁开始呢？我知道我今天可能有那么一点点可爱。娜姐，看他们说娜姐专业应尽。那就从天草吧。耶、这个。机、这个 yeah. 会在这儿。集体自我介绍吧，长这样子，这是好牙疼啊！那个什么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SH48 今天是我们的猜拳大会，然后自我介绍，先从天草开始吧。耶耶耶耶，牙好疼。这好矮啊，来嘛，稍高点嘛。好，问大家一个问题，长天上草有什么草呢？天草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X 的王小娇，天草。给大家快快玩玩的云光猜拳大会。哇！天草，天草下场哎。好，今天特别开心，来到这个云公演，然后大家装扮都很奇怪。希望大家能看得开心，看得愉快，谢谢大家，耶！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严呢？谢谢大家的喊哭，谢谢 Jess。大家好，大姐，还有大家好，我是 SH48 动物园刚跑进来的，就是大家可以叫我严娜，对，然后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们的云公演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新教授。Yeah. 怎么没有七百九？我在模仿你，我在模仿。嗨嗨！哇，你看，我介绍完了。太怎么了？下一位。哎，这是小猪。想出来了。不是。云公演，由于一些不可抗力，我可能要先撤一步啊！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我们的云公演，好吧？好，拜拜，拜拜。下一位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人科叶金麦的宋欣然。宋欣然要不要主持人来？我们一个选。把他移过来，把他主持人扛个满枪，哪里要去？今天这个，今天天气预报，今天的天气，小米，因为小太阳，冉冉升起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科技的宋欣冉，然后我今天装扮的是我的粉丝们，就这样，希望大家看得开心哦。啊！下一位小叔，苏先生打了机位。嗨，我是 SH48 全团唯一真考拉，可爱无敌刘叔，大家好。这根皮草、啊。谢谢大家。大家不看我的下巴，感觉我像一个会。大家来看我们的云公演猜拳大会，我有点困，我要去找棵树睡，拜拜。哎，那边有树哎，那边有树。拜拜，快马上。大家好，我是他妈妈，我是花椰菜，然后世间未解之谜，一颗花椰菜怎么会生出一个好烂女儿？就是我
我是可以养它的，伊考拉呢？然后去听啊。然后我自我介绍完了。哎呦，拜拜。哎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N48 Team X 的米可可一。我今天是那个七龙珠最强反派。哇！太吓人了！你比我的胸肌还吓人吗？你比我的吓人吗？我就忘了。那你真是漏点了，你只要出这不能播。等会我直播间被封了就怪你。下一位，下一位，下一位，自我介绍。你也介绍一下吧。进来，你来，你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N48 Team X 的杨冰怡，然后我今天的 cosplay 是一个机长。机长，帅气帅气，帅气精神小。让你沉入爱河，等，为什么只有我一个人唱没见吗？为什么？下一个谁还没见到？哦，机长，我还以为是机长。在哪介绍？这。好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TeamX 的。你是 SH？ 对 ，SH。太快了啦 ！TeamX 的喜多川海卫。哇！那你不一样，别人比我要高雅。我叫你卫。OK。卫。第一，我不叫卫。他没 get 到我这个梗，还是如果一 get 到了。还有谁没有自我介绍呀？来，好吓人啊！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人设说界 Team X 的李佳蔚，现在先来看我们的云公演。然后呢，我今天扮演的是无脸男。无脸男，如果吐出来，把你吐的都吐出来。如果今天吓到你们了，那我就先还有睫毛哎，就先说一声不好意思了。好吓人，你笑起来好吓人。哪里啊？啊哈哈。下一位，大家好，我是 SH48 Team X 的，我是近亲，什么近亲？我是一只奶牛，想喝牛奶。可能也没有很特殊，但是就是但是一定很好玩耶。哦，那不要不要先收回狠话吧，谁第一个来啊？我要第三个。我要第二个。那我第一个。好。我们第一个可以吗？那是可以。对 cosplay 版祈祷，对，帮我就是运镜之王娜姐帮我。我要跳舞，怎么帮我们第四个可以吗？好呀，哇，
是上面的，你自己一个人就是，穿的皮草，美女跟野兽全都占了，穿的皮草。对，皮草，皮草，草皮草，草我说，草你的皮吗？你是皮，我把你的草弄到八。你是皮，我是草。哎呀，你现在你先是哪首？先是哪首？第一个是谁？第一个是谁？第一个小树，树跳什么？蹦迪少女。好嘞，蹦迪少女。等一下下，pose 金刚。我准备开始吗？是长板吗？树，我你先放个长板吧。我要现在就去旁边了，不然要挡住他们视线了。哎，旁边没地方放啊，等一下。这，它热吧？谢谢 Ruber KC。我真的吓死了，就是我一开始都没有反应过来，摸手，三点结束，这个呼吸节不够吃冷，重新搞，我不冷。谢谢常州捡垃圾。对，我是我头发很金星，衣服是火星的衣服，所以也不算 cos 吧，就只能说是个小战士。开始吗？等一下。谢谢莫启星河，谢谢洛德。谢谢第二十五颗小星星。我跑了，让我们欣赏第一个节目《梦听少女》。哎，转了，转了。
组喽，下一组。蹦迪的少女，笑得坏。下对这组结束，下一组就是我了。歪嘴战士。开播去了，所有超人都变成了搞笑女，我也不会是搞笑女。
该怎么了？好，该我们了。咦，拉姐，希望我的刚刚那个不懂了。好耶！我要这边，我要这边。啊，好。对。那我应该给你转过去。对。这个，对，好。哎，我要竖的，竖的。好像竖的。竖的，竖的。Hello, hello, hello, baby。横的也行吧。你觉得横的好还是？你们觉得横的好还是竖的好？竖的横的吧。哎，竖的吧。竖的吧，竖的吧。竖的吧。你们有这个吗？网易云有。钉子布。网易云吗？钉子呀。啊！别太久了。好。很紧张，很久没有跳了。你跳啥歌？不错。哇哦。想跳鬼。啊。我知道你那个歌了，我知道你那个歌，就是你之前啊。谁唱的？来了来了，小鱼小鱼小鱼。今天我们收不开我，然都是你。OK。3、2、1。专业的那种。
好可怕呀、啊！很怎么跳都不会了。真的吗？谢谢谢谢我们娜姐。对，好像我画错了。因为我本来是有椅子的，然后没有椅子，而且刚刚也没有扶住前面那个王瑞琪，就像一些木树的皇冠是大家礼物刷题。哎，没找到，就在我答案。哎呀，你要哭了，我是不是你知道吧？什么？就在门口对面。对面啊，我门口的对面有一个袋子，我没过去。现在在就是 UNIT， 然后等会儿就会要猜拳大会。大腿内侧啊，是一个肿块淤青了，我是淤青体质，那不是很正常吗？你竟然看到我淤青了。对，我笑是因为调错了，那个有个人没有抓住。对，淤青不痛了，很正常，我是淤青体质。就这个吗？掉色 ，OK， 掉色，这个，我拍不到。我准备好了，但是我没有麦。对，整个麦的不一样。这个能用不了麦呀、啊？就随便拿个什么吧。假长。我也不知道怎么用，我经常就是莫名其妙的就会有淤青。谢谢爱肉丝的一拍。习惯就好啦。先愿我四季如初。对，体质问题，我去拿一个别的架。皇冠，主播在这呢，主播在这儿呢。重新架个架子，重新架个架子，让那个架子太不稳，不是太不稳，没有光了。这看看能不能开一个光，会不会亮点？热死了，还冷，能跳舞。灯会什么的，就是高清很多。轻的话不疼，谢谢 KC。蓝初雪榜三的头像，很漂亮。这光好像还不错，谢谢卡小米。谢谢 memory 啊，谢谢白白白白，我口红没了，那我去补一下。谢谢闲听听雨落，我也想试试。谢谢麦麦一百，但是我没有
把我的口红给搞丢了，谢谢小王要掌声。你们是榜三的什么人啊？我想吃那个，我想吃粑粑干，谢谢静心红蓝姐姐的寒风心。谢谢小王，谢谢白白白白白。哇，这个衣服里面有好多层衣服，穿了好多层衣服。粑粑干，谢谢放空去看看小朋友。我也在唱歌，等一下，我哎，好，好，什么事？可以，可以。搜了完，把后面的灯关了。但其实我改变了我的 flow， 谢谢皮好头。但是其实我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开始要关灯。哎，这是我的灯灯，啊、好吧，你要用吗？你先用着，我要去关灯了。好，谢谢皮好头。啊？是，到时候有两个人要，就是他下场，他在上场的时候关。他下了场，他在上场。他下哪去了？他。他走边上去，然后他进来的时候关，第二个瞬间关，第二个主播的时候关。嗯，好，我发现的是灯光师，我是灯光师。我这可以放两个，你要过来了？放不下吧？你看一下，你的小这个应该应该可以。我觉得好难，算了，放这里。没人过生日啊？没人过生日是？我们在云公演，就是我们队伍的团建，欢迎来到我们队伍的团建。对，就是如果不懂的可以看看录播哟。然后对是那个是舞台灯光的，舞台灯光不是有人过生日，是舞台他们需要，就是需要中途关个灯。然后刚刚青青问我借了那个这两天去录正式蹦迪球，正式的那个什么蹦迪球。需要，我想把那个球调整一下，有点不好看。混一下，再拿一个，就是我们正式的。接下来，请我们现在好多了。待会儿去帮他们关灯，希望我就是祝我关成功啊！对，要去外面关灯。我可以，我也觉得我可以。紧张，紧张，紧张，等等啊！
终于关好了。这个效果不错。关灯，关灯点，关灯点。还好没有错过。谢谢马小，谢谢落入云的草字边。今天喝的是橙汁，茶百道的爆汁鲜橙。谢谢爱你。控台好因为这个没有限制。谢谢那爷的夜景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最近特别想喝橙汁。对，我很喜欢喝橙子的饮料。谢谢，为什么？就想吃橘子，想吃。想吃丑橘。谢谢。想吃刀疤干。对。现在孙姐要来一首歌曲了，眉山的。什么眉山的？拿着那个唱吧的那个话筒准备唱歌了。不是山歌，人家唱的是正经歌。诗一百个字，对，诗一百个字是进入天堂的门槛。对，谢谢蹦蹦就蹦蹦鸭的。去哪里玩？去你家玩。
不然就没有地方放。这首歌好听哎，后面的尾巴可以，可以，你能把你的尾巴，你可以给我合个影吗？我的脸该怎么放呢？你能猜他 cos 的是什么？好热。对，不知道怎么说，不知道。好热，我的脸要怎么放才不奇怪呢？对对，很感人，就是不知道怎么形容它。那真的就是这个角色真的非常的不少女偶像，谢谢藏起了，就很神奇。到不了货就借了一个。这首歌可以学一下，觉得还蛮好听的。不好，我现在居然是第一次听这首歌。所有人的节目都表演完了吧？是的，我觉得我可以自我加油。加油可以回去直播你。哎，那双赢。猜拳大会环节。王菲的如愿好的。然后咱们其实这个规则很简单，就是分组猜拳，有点凶这个。猜拳过胜的成员将获得咱们队先提供的 PV。但是，我感觉我猜拳不是很厉害。社会没学久。标 five 的五十个应援棒，刘仔，我是广东仔呀。我好，我好，大瓜子你呀，瓜子你。你瓜不瓜的贼，我问你，中意你？好听吗？我也觉得很好听。美好靓女，靓女怎么说呀？谢谢明天的夜空，一个广东人竟然听懂了。塑料粤语也可以是粤语。梁雷，梁雷啊，梁雷，我是梁雷啊，梁雷，梁雷好。刚才猜拳大歪了，但是。你们有没有什么猜拳的技巧？猴该仔有没有猜拳技巧？我好像一般都是这样。
没有骂人，我刚骂人了吗？你有证据说我骂人了吗？没有骂人，你没有证据。麦普，今天你穿着你姐的西装来采访一下我，没听到吧？扑街是就是那个仔，就是有一个仔，他就是就是有个仔扑到了街上，就是扑街仔。现在他们在准备刀具，在什么刀具？采访一下，就是在撕纸。对，就是扑在街上摔了一跤，就是那个仔他摔了一跤，就是扑街仔。对啊，你以为什么意思？就是对，就是被绊倒了，绊倒铁盒。对，广东人表现很对。看到人摔倒就说扑街仔，那就是扑街仔。现在他们在折纸。来什么？ LBY， 我们不是要猜拳吗？怎么要折纸啊？好，要先分组，分完组然后再猜拳。我这边是那个野生记者视角，很干。很困，今天早上起来就去扑街，不是，就是那个就是店员了。很困。等抽完签我就走了，我们上去直播了。晚安，啊还没晚安，没有完全晚安，我现在眼睛睁不开。旁边的站区，我去可能会指一下唱歌，这不是染子仔吗？染仔，好卷，对，太卷了，我今天来晚了一点点，协调失败了，我在站区，没有去中间，染仔呀，曹仔呀，感觉像在骂人呢，我楼上加倍偷啊，什么？什么时候穿？哎，我好像把它给扔了，再重新买一套别的。谢谢绷带。我
突然夹起来了，好恶心啊！不是北京口音吗？大老爷们儿，大老爷们儿往这么一站，哎，就有那味儿了。是周三集的莫奇星河啊，哎。月圆金杯里，水滴月，水滴月。那应该要双马尾。谢谢斯巴拉西，斯巴拉西。谢谢洗衣，我觉得我有点疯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没有怎么睡好，没睡好了，对。要夹，就是，你看，夹出现了，什么表情啊，你们？还没再来一次？不是，你刚不是做表情，那我们就是很嫌弃的表情。来了，我抽到亲了，然后我夹被偷了呀。被娜姐占了，嗨 ，baby， 我在被偷了。baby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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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 love you，kiss，kiss， 呜呜呜，真够 kiss。谁抽到一了？谁是一？我是一，你过来。谁是五？还有三，谢谢，不谢。十三，不谢，不谢，谢。我看看我的气温是什么。王家是十足，从你开始，还要说是一啊，小叔是一，第一轮是小叔。我的了，啊！我也有手套，拿下来！他写我，他写我。
这样，感觉有一点挡光。这样呢？会不会松啊？不会，不会。现在弹幕好像压小数的比较多。哎，我这里也是。才管子。好笑，我的目光没法移开。是怎么回事？啊？怎么回事？最后一顿就是他，就是他的那个，就是鸡特别的，就是好看。你呢？看？那我总不能说不好看吧？不好吧？这样就是要鼓励大家说好看。你的睫毛也好看，好漂亮。对，你的那个花也很漂亮。你今天特别的花，什么？你今天特别的花，好适合你。就当那么一天花了，对吧？没关系，你以后多当花吧。我以后
我的漫画，快开始。还有一局，哇哦，平局，小鱼，小鱼说你不是很难玩吗？是 YBY 赢了是吗？我怎么没有看懂啊？我还以为是小鱼呢。没有懂这个游戏啊，虽然我已经玩完了。明灯。啊，娜姐，娜姐和冉，娜姐和冉仔。那在那在和冉仔要开始了。让我吧，我刚从动物园跑出来不容易。娜姐，我也压娜姐。算我不压了，是明灯。我压冉仔。哎，娜姐也压，都压吧，全压吧。果然全压就全输了。我应等你开拍。明灯，好，石头剪刀布，星星赢了，你这样捶胸口吗？剪了，哎，牛，那在牛啊。在沙滩度假，为什么要跟星星在沙滩度假呀？你告诉我，你去沙滩度假会跟星星一起吗？你告诉我。恭喜我们的星星！娜姐已经失去了名字了，已经叫星星了。星星，好甜啊！有这个有特殊对应的战绩，我好开心啊！我好开心！哦呦哦呦哦呦！哎哎，小哥，啊！哦呦呦！哎呦，换出的 DNA 动了，来，我们看下一组。哇，很和谐的家人一对啊，就是这尾巴，这个尾巴有点长。放狠话吧，你压谁？我压那个就是一姐，一流对一九一。那我就压口一。口一吗？我们不是明灯吧？口一也是一哦，怎么办？好，尾巴。我的很坏。尾巴要不要给我们拿着？不用不用，我要带着他才行。哦，尾巴是本体，不能给别人，不能给人。那你把你的披风放下。哦，披风是本体，然后这边尾巴是本体，就是不能给任何人。不能让给任何人，就是两个一姐的，就是决心。来吧来吧，3、2、1，来吧！石头怎么老羞煞呢？石头剪刀布。石头口口一，我觉得口口一很难赢。那你万一明灯了怎么办？
什么跟我一样性质啊？我都没有看懂，我都没有看懂谁赢了，因为王一柳赢了嘛，但是可口一刚庆祝，我那一瞬间没有看懂胜，没有看懂那个气氛，你知道吗？没有不懂空气。然后接下来好看，很好看，很好看。哦，要我举，帮你举一下吗？这只有必要吗？你觉得？有啊。真的吗？好的，来试试。怎么指的是我自己的脸呢？来吧，放回两块。哇，我有点害怕了，两位看起来很厉害。这局压，别压，我不压。我不敢压。好啊。这样的局来。你们家清零啊！石头剪刀布，哇！牛啊！厉害！全胜！绕场三圈！不愧是清零啊，就是很灵。什么？就是压得很灵，就很准，很灵的意思。你不能这样好吗？你要想清楚说话，要认清事实好吗？你不要因为我不占你是一，你就说我是零啊？和牛亲亲，好了，被怼了，难受。我是摄影师而已，还被怼，真是难受。你不能因为我不占你，你就不占我，你知道吧？不能有这种报复心理。我说很灵性的那个灵，就说你很灵力，聪明伶俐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哎，不至于，好敏感哦。谢谢边耳目草一把。好，来这花椰菜对阵这个英雄啊。黄花怎么这样？我开始还以为是唢呐，唢呐。好，来看看花椰菜，这个花椰菜放在我的门口，放在了门口，然后我被吓到了，因为他知道我。隔壁嘛，看来是花椰菜没赢。给一个威斯坦尼康系统啊！我这边是斯坦尼康啊。花椰菜是真的菜。七七七七嘛呀？刚哎，你们是七对吗？对对，我们七。好，应该还有。那我们要重新抽一轮。现在我们要去第二轮了，去复赛了。我刚刚那个纸去哪儿了？找不到了。找不着了。我刚刚好像把纸还回去了吧？下一轮了，我有点害怕，感觉要惨败。嘟嘟嘟嘟，我找不到了，算了，不找。决赛舞台见。哎，你下一把要对战零加一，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啊，已经抽完签了吗？不，就是一和二对的。哎，还要抽签呢。就是这个采访，这个记者不太行啊。这个记者在不太行。他连就是顺序都不知道，他也不懂流程，还要就是选手自己 Q 流程的。职业选手现在要休息一下啊，现在稍作休息，瘫倒了。你觉得记者没有证，没有记者证 ？Yes，Yes 魔了。轮空是什么意思啊？希望我能够轮空是吗？轮空就是能够就是稳一点吧。明天有工作吗？明天好像没有工作。哦，抽签了。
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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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啊，讲一下规则。谁帅帮我把这个拉一下。拉上去是吗？你要干嘛？拉上去。而且你过来拍，拍一下。是不是他有个口进去啊？然后说一下规则，规则就是因为我们有七个人嘛，所以有个人会轮抛，然后我们有七个圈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抽到七个人轮抛。我的脸好胖啊！三四五六七，五天吗？来吧，那七不就是少了一个吗？少了一轮，七就轮空了。对，还是接近下一轮。对啊，那少了一轮吗？对，就七是最好的。还有谁啊？我呀，都是七的。啥？我哪知道哪个是七啊？天草加油！好的，小叔。我们去，就是外面。气已经没了，那我不骑了。我要参赛了。我是五号，我要再自己选另外一张纸。哇，好上瘾的，哦，还好，好了，一和二，一和二，一和二是人家的，这让我多了一次上场的机会，没关系。你们选择一三六二三一，我觉得挺好。来吧，放花吧。不要以为你俩一块绿。Peace peace 啊 ，Love and peace， 对。上次前天证明了我的抢椅子很不错，现在看我的就是锤子厉不厉害？锤子，走啦！没关系，不要，我跟你说，要看决赛去了。打倒掉了，这一波是精神攻击。来吧，来吧，来！来哇！
我压林佳怡，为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压谁谁输。对，我压谁谁输。我可不能，我可不能害了那个草子哥呀。哎，我真可爱！啊，你别让你让你下架了。重复水平，太出奇蛋。好，三二一，石头剪刀布。哦哟。不适合玩这个石头，对我们的就是气势也没有一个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决赛怎么样。已经很棒了，对，我知道你们会夸我的。重在参与的，对，运气一般，运气一般都很一般，运气一般都很一般。你赌娜姐，我不敢赌。谢谢那夜风恋子月光。已经进入半决赛了，对，我果然要记住了，我觉得我不适合赌，不适合赌，很难，太难了。谢谢重案一组的五十二个荧光棒。戒赌了，戒赌了，谢谢四七。谢谢可爱小搞事的九十九个荧光棒，学得很像。那我没有神，特别好。谢谢那夜风，昨天就是这个。表情包的就是主人把这个表情包也发给我了。要决赛了呀！决赛圈了，没有，来吧，分五块。看来他本人很喜欢这个图，还发给我了。太绿了，他自己就不给我。这个赛场太绿了。谢谢。我有绿，怎么样？好了，来吧，准备。谢谢可乐。二一，石头剪刀布。哇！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啊！加油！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！哇！哎，为什么猜拳就一了？那我来读哪一个？来读哪一个吧？登顶奥一姐，好吧。对，我昨天他给我发了一个 job， 我说是啥呀？一看是一个跳绳的 job。严明君，严君在哪？压星星，星星跟谁一起读？损失的。好的，来吧。莫以待，谁都不怕。来，我先说大奖。三局，我先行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
体练习了，他们是有战术的，我觉得其实剪刀布是有战术的，他说我要去学一下。决赛了，决赛了，现在是决赛了，决赛了，决赛了，决赛圈了，现在是星星对阵严娜，这是一六次给我的。哎，这样吧，如果我们要是最后谁登，下注吧，下注，假装替一下这个披风吧，可以。我还有喷花，那是严娜，把我的那个撒花给他喷一下，我的那个花，哦，我那个喷枪呢？我找不到了吧？哦，这样我会被踩烂了吧？没有，对不起。这个吗？哦，在这儿，找到了。如果谁赢了，我就把这个枪给喷到谁脸上。我们两个，我们有什么要争？怎么？对啊，他是第一，他选的第一，都是没有，可以，加油！我好紧张啊，我好紧张，担心啊。为什么要双手先吹一下？来吧，准备哦！来吧，三二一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哇，我赢过的。我天，我居然输了计时，还有这样，你到现在，我居然有计时，有计时，有计时，有好心呀！剪刀石头布，剪刀。烟花组已经准备好了，准备喷花了。不行，我不来了，我不来了，太难了。各位组员，准备是剪刀石头布。等下要主持人宣读，主持人这边拿出去。哎，在上面，在上面。星星打破，星星打破。
啊 ，OK OK OK， 来说完了。我们的第一届那个什么玩意儿，全网全了，争霸赛，太感人了、你不会真哭了吧？没有没有，好笑，又死了，恭喜大姐，太激动了，谢谢，还有五个，还有一个，真的再踩一个，谢谢谢谢，你用手吗？别吓我啊，燕子。没有，这样好危险啊！你有重伤啊！我害怕。不愧是男子，一身要强的山东女人，受不了了！干嘛？竟然用手捏！哦，我们插队都是大猛一，好吧？下一个。还有一首歌去。哦哦哦！我们下次第二届我们加油。好。哎，你有能力怎么？啊！哎呦！哇！根本立不住。哇哇！你哎呦天！站了多久？这个披风好重，站不住了都，站不住，站不住。等一下，我要把这个放旁边去。啊，我站不稳，站不稳，哎，站不稳。恭喜，来啦来啦，兄弟们，我把这个东西转一下。准备好了吗？
Thank you.
谢谢叶凡支持，谢谢无锡，谢谢六维六，谢谢恰可与分秒，谢谢纳鱼，谢谢二二三四，谢谢陆陆之遥，谢谢木树，谢谢无锡，谢谢吃鸭，谢谢 flying 复存，谢谢直立行走，你要快乐，谢谢阿尔托利亚 X 和雷棒，谢谢黑 C， 谢谢麦麦，谢谢麦麦绷带姐姐，谢谢爱肉丝。